中国由农业大国向农业强国转变这个过程当中，机械化是实行农业现代化的必由之路。中科的学生要实现农业加人工智能，并且在每一个专业方向，我们还根据它的特殊要求，设置更多的课程，不同领域的农业进行有机的结合。所以，国家加大对西部的投入，西部高等教育多方面的投入，就是让我们这些领域性的高校去解决世界前沿问题。